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洛洛。今天继续给大家讲《世界奇妙物语之身体租赁》。影片开头就是阴森破烂的场景，女主披头散发地敲着键盘，在网上搜索自杀，并感慨道：“有人说过，幸与不幸都是等量到来的，那都是骗人的。她就从未感受过幸福，所以决定结束自己的生命。”于是女主找到一个帮助自杀的网站，专门帮助那些想自杀但没有勇气自杀的人。女主按约定来到了指定地点，这时一个人出现捂晕了女主。女主再次醒来就来到一个办公室大楼里，一个西装男说女主被选中了，目前有一个老奶奶半身瘫痪无法正常行动，希望女主可以把身体租给她。手术原理会在女主大脑中安装一个神经接收器，将老奶奶的神经系统和女主的连在一起，这样老奶奶的大脑就可以控制女主的身体了。在控制期间，女主不能操控自己的身体，但可以看到和听到自己的身体在做什么。租赁期三个月，还有不菲的报酬。女主都想自杀的人了，肯定不会在乎钱。可这时老奶奶说，你既然想自杀了，不如在死之前借我用用。女主也确实没有拒绝的理由，因为身体对她来说只是行尸走肉罢了，于是接受了手术。手术很成功，老奶奶开始控制女主的身体。控制时女主戴的手环会亮，但由于很久没走路了，老奶奶站起来都很困难。不过身体年轻，老奶奶也很快就适应了。老奶奶走在马路上很开心，蹦蹦跳跳地享受着年轻的身体，可女主看来这样很白痴。这时老奶奶看到两个流氓在欺负一个学生，赶紧上前制止，大喊警察，还真招来的警察赶走了流氓。愉快的第一天就这么过去了。晚上回到控制室，将神经控制系统关了。这个系统只有在开启时，老奶奶才能控制女主的身体，并且每次使用也会对老奶奶原本的身体造成负荷，所以不能过多使用。老奶奶也只在白天控制女主的身体。这时女主打算回家休息，老奶奶告诉女主明天上班，公司都安排好了。第二天，老奶奶来到一家网络公司工作，一个同事遇到了一个代码问题，老奶奶很轻松地就解决了，同事们和女主都惊呆了。晚上女主回到家中休息，结果身体又被老奶奶控制了，然后就开始给女主收拾屋子，还做好了饭菜，之后就解除了控制系统。女主看到眼前的热饭热菜觉得好温馨。后来老奶奶在公司做得非常好，女主看着镜子中的模样，感觉一点都不像自己了，觉得要是自己肯定做不到这么好。这天由于老奶奶一直用控制系统，身体有些吃不消，医生建议老奶奶休息一下，可老奶奶说自己在公司有必须要做的事，于是决定只在中午时休息一下。结果这天中午，社长有一个网络问题要请教女主，女主假装吃午饭噎到了，暂时躲避了问题。这时社长和女主聊了一会儿，说这次这个新软件的研发其实是为了给祖父报仇，当初这个公司是祖父和一个朋友开的，但因两人不和，最终分道扬镳。朋友离开后做得很成功，还成了世界第一的软件经销商，可祖父最开始做什么都不顺利，忧郁而终。如果这个软件研发成功，一定可以给祖父争口气。晚上女主上网查询目前工作的网络公司，结果发现当初离开的那个创始人就是老奶奶。第二天女主上班时听到同事说软件总是出一些奇怪的问题，像是有人故意搞破坏，女主立即想到，难道老奶奶说必须要做的事是破坏那个软件？果然在晚上，老奶奶的身体状况不是很好的情况下，依然迫切地提出要控制女主的身体，然后来到了公司。这时老奶奶看到一个人正在给软件植入病毒，老奶奶立即上去阻拦，拔下了病毒 U 盘。可这时老奶奶生命垂危，控制器中断了。女主面对这样的情况，竟然没有选择放弃，而是拼死不让 U 盘被坏人拿到，尽管快被夹死了也没放弃。还好社长及时赶到救了女主，软件也保住了。女主看着自己的手环，突然发现单凭自己也是可以的，自己不是那么没用，然后赶紧赶到了老奶奶身边，告诉老奶奶软件保住了。这时老奶奶说当年和那个公司的创始人是恋人，可最后分手了，后来在她陷入绝境时没有帮她一把，一直很后悔，所以这一次一定要挽救她的公司，这是老奶奶最后的心愿。说完安详地离开了人世。经过这件事，女主决定开始新的生活，像老奶奶一样乐观地面对人生，
望着美丽的夕阳，女主再次感慨道，有人说过幸与不幸都是等量到来的，那都是骗人的，其实幸福就在身边，而那些幸福的小事贯穿着我们整个人生，比如闹钟前醒来发现还能睡很久，比如想买的衣服刚好打折，比如想去旅行的天气都是晴天，比如发现旧衣服里面还有钱，比如你正在看我的视频，无处不在的小确幸让我们觉得其实生活也很美好。好啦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喜欢记得关注获取第一时间更新哦。